1月5日，让全中国震惊的消息传来，中植集团向法院申请破产清算。这个曾经号称掌握3.6万亿资产的庞然大物，终于在房地产泡沫破灭的冲击下，难逃倒闭的厄运。北京市第一中级人民法院当天立案受理了中植的破产申请。公告显示，中植集团以无法清偿大量到期债务为由申请破产。法院经审查后认为其严重资不抵债，亏空严重，缺乏持续经营能力。这一惊天动地的消息，预示着2024年中国房地产领域将是一片废墟。中植系可以说是房地产金融联动的典型代表，它的覆灭标志着房地产金融利益联盟的全面溃败。分析人士，今年将有大批与房地产相关的金融机构被拖入深渊，比2021年恒大危机时更为严重的系统性风险将席卷整个行业。中植集团可以说是中国金融界与房地产界利益最为复杂交织的企业之一。它旗下拥有上市公司、信托公司、资产管理公司等多个金融平台，与无数房地产商和地方政府都有千丝万缕的联系。在它旗下最重要的金融平台中融信托已经在去年8月爆出3400亿元产品无法兑付的丑闻，而整个集团的亏空额更是高达4200亿至4600亿元之间。这还不是最可怕的，最令人胆寒的是，中植集团在业内被称为超高净值人群的俱乐部，进去的门槛很高，起步就是几百万元。据传里面不乏倾家荡产投入几十亿的大户，这些人都被中植的金融产品蛊惑，现在可能一夜之间血本无归。中植系可以说是中国资本市场长期以来形成的金融与房地产利益联盟的典型产物。这种联盟取经自80年代的日本经验，通过各方共赢实现长期高速增长。但好景不长，这种玩法无法无天的后果就是巨大的道德风险。到了一定阶段，各方都在互相套现和输血，最后这个庞大的金融泡沫最终只能在痛苦中崩塌。简而言之，中植集团的衰落是整个中国经济模式长期扭曲的必然结果。它的倒下更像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2024年将是中国整个房地产金融圈洗牌换血、决战到底的一年。中植集团创始人谢志坤可以说是当年策源这场互利游戏的总设计师。1995年，他创立中植集团，几乎是与中国房地产业同步起步。通过频繁运作上市公司、控股金融机构，中植集团快速膨胀，积累了大量资本。而通过其核心的金融平台，中植又将这些资本大举泵入楼市，获得更大的杠杆和回报。在业内，中植以没有比房地产更赚钱的生意而闻名。但好景不长，2021年突然传出谢志坤猝死的消息。真假难辨的传闻显示，他可能是突发心脏病，也可能是过度操劳导致身体机能衰竭。在华尔街，我们称这种人为减压死。这意味着一个企业的核心推手在巨大压力下突然身体机能衰竭。可以想象，在眼看房地产泡沫即将破灭的前一刻，谢志坤所承受的压力有多大。谢志坤故去后，中植集团的掌舵者变成了他那金融界出生的外甥刘洋。外界原本希望这位年轻人能带来新气象，改变中植已步入歧途的老路。但让人失望的是，在刘洋手中，中植集团的危机进一步加剧，资金链断裂的情况愈演愈烈，集团也在无力支撑万亿规模的金融投机。说到底，刘洋与他的叔父都是同样的制度产物。中植集团与整个中国的房地产金融联盟一样，都是建立在政府与资本互利的基础上。这种联盟一旦瓦解，参与各方都难逃厄运。如今，中植集团的覆灭无疑是一个历史性的标志，它预示着新时代的来临，
整个房地产金融圈将会经历一次前所未有的大清洗，多少隐蔽的风险将会浮出水面，多少潜在的危机会应声而至。这场风暴一定会让很多人付出惨痛的代价，但与整个社会的利益相比，这都是必要的。中国要实现经济转型，壮大实体经济，金融业则必须回归服务的本源。中资集团与那些被利益联盟所蛊惑的金融机构，都不得不在这场风暴中毁灭和重生。所以，在某种意义上，我们其实应该感谢中资集团，正是它带来的这场海啸，才会加速整个中国经济的变革与重构。这是每一个中国人从这场灾难中赢得新生的契机。多少隐蔽的风险将会浮出水面，多少潜在的危机会应声而至。这场风暴一定会让很多人付出惨痛的代价。我们即将看到的将是一部中国式的金融巨额骗局与惨案。在中资倒下的同时，已经有上百家房地产公司停工，甚至直接破产。遍地烂尾的楼房无人接手，已经预付了首付的业主则在绝望中等待一份永远不会到来的房产证。更为严重的是，房地产泡沫的破裂也让地方政府财政雪上加霜，本就负债累累的城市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危机。与此同时，千万普通投资者也在这场房地产金融飓风中血本无归。类似中资集团的理财产品在市场上到处都是，这些产品承诺高额回报，实际上大多都是填不起的空头支票。像赛琳娜这样上当受骗的散户恐怕不下100万，他们的一辈子积蓄就这样在风口浪尖的投机中化为乌有。更悲惨的是，许多人都是倾家荡产进入这个富人俱乐部，如今只能一无所有。当然，他们不会是唯一的受害者。沉重的金融压力也让开发商与投资机构雪上加霜，其中最典型的案例就是国有金融集团中信和他出资的房企融创。2年前，中信信托还在承诺继续投资房地产是100%安全的，然而现在他投资的多个项目全线停工，处在半停滞状态。他旗下的君坤基金更直接告知投资者，市场进入冰河时期，要有心理准备。可以预见，这只是开端。在中资引爆的金融危机中，更大的倒闭潮即将来临，所有牵扯其中的机构都将雪上加霜，别无选择，只能在这场风暴中支离破碎。所以我说，中资集团为我们带来的将是一场前所未有的改革洗牌。没有哪一个行业能独善其身于这场海啸之外。在这场危机中，那些原本过度依赖房地产的金融机构将会完全丧失做生意的资格，那些靠扭曲政策推动发展的地方政府也将在巨额债务中丧失自制能力。而真正像中资集团这样的老赖，更是将在这场海啸中灰飞烟灭。可以预见，到2025年，鱼龙混杂的中国金融圈将会焕然一新。那些靠投机和绑架政策获利的金融机构也将一个不留。这就是中国改革开放40年的必然结果。一个扭曲变形的金融体系终将在自身矛盾的累积中崩溃。